记者王星瑜台北报道，女星袁咏琳推出新歌 That。袁咏琳与孙其君在 MV 中饰演情侣，因为过去合作累积下的默契，两人互动相当自然，仿佛真正的 couple， 有幕只剩袁咏琳一个人的画面。因为入戏太深，两人一望就自然的流下眼泪，让导演赞到不行。连拍摄吻戏时，导演建议借位演出，虽然两人都否认是真心，却因为营造出的氛围太好，让工作人员纷纷猜测根本就是来真的。袁咏琳与孙其君合作新 MV， 杰威尔提供袁咏琳左与孙其君合作默契好，火花让导演赞不绝口。杰威尔提供袁咏琳左与孙其君吻戏营造出逼真氛围，杰威尔提供